华视一郎今天要带您看到的是台中歌剧院，每一年呢耶诞节都会推出特展，今年是光的四重奏，邀请了视觉艺术家王义胜设计打造，用四种不同的冷暖光源，要打在歌剧院19公尺高的曲面墙上，呈现光影交织的视觉飨宴。蓝蓝的深海，水草摇摆，像是水母一样的精灵欢快的游移。颜色变幻像是梦境一样的橘黄色，大海就像是变成了无际的沙漠，跟着光影波动又像是浩瀚的星空。台中歌剧院高达19公尺的曲面墙变成大型画布，在光影和音乐的投射播放下，呈现出光的四重奏。这是歌剧院在耶诞佳节时送给民众的礼物。已经开始变冷的这个季节呢，能够获得更多的温度啊，从心里面得到一些温暖，然后把这份温暖再带回去给身边的家人朋友。我觉得这是一个圣诞节该发生的事情。视觉艺术家王义胜用4种不同色调的光源搭配软萌的可爱生物在曲面墙四处流动，他说创作的灵感来源是他的可爱女儿。我女儿其实很喜欢这些看起来很可爱的东西，我觉得是一个久违的父爱被他启发的，然后在歌剧院这么美好的空间，充满了曲线很柔和的线条里面，有了这样的创作来跟这个空间一起呼吸。曾因为疫情爆发让艺术创作者的工作受到冲击，但也因祸得福，多出了更多时间陪伴家人。而耶诞节也是团聚的时节，借由歌剧院的光的四重奏特展传递更多温暖出去。华视新闻熊兰谢宪宗台中报道。